道模式管，也简称为 N 管啊，这是我们在电路应用里面的两大类模式管。不是这样的啊，模式管也用在信号里面啊，模式管也用在信号里面，主要是用模式管，3极管用的很少。好，那么按构道呢，我们把模式管呢分成 P 构道和和 N 构道两大类啊。那么呢，我们还可以按那个功率，按那个模式管的功率，把模式管分成大功率、中功率和小功率3类啊。当然呢，这个大中小呢只是相对的讲法，这个呢只是我们为了方便讲课啊，给你们大概分一下。我们呢是这么那么我自己呢在课里面呢啊是这么把这样简单的分法，就是说把8条腿的模式呢我们称之为大功率啊，6条腿的模式呢称之为中功率模式管啊，那么3条腿的呢，像2N7002这些小模式管呢，我们称之为小功率模式管。6条腿啊，8条腿、6条腿和3条腿。好，我们接下来呢，就是逐个讲一下这几种模式管的导通条件。那么大家呢，都知道呢一个讲法啊，叫 P 构道呢是叫低电频导通啊 ，N 构道呢叫高电频导通。6角的并不少见啊，6角的不少见。这个讲法呢没有就是说不太精确啊，但是呢，我认为呢也可以这么记啊，记的时候可以这样记一下。经典本文低电频呢低到多少啊？对，那么接下来我就跟大家讲这个低电频低到多少，高电频呢高到多少啊？那么多高呢称之为高啊，多低呢称之为低。怎么看呢？是模式管啊，我们讲的我们这课里面呢，所有讲都是对图纸讲的啊，对图纸讲的。那么在板上面呢，怎么区分这个东西呢？这个呢，大家呢我就不再细讲了。这个东西呢，大家可以用万用表来调，可以用万用表量一下，就是说轮流量一下这个3条腿的阻值。但是呢，这个不太精确啊，这不太精确，尤其是模式管量的时候呢，有的时候量呢容易有偏差。我们这里讲的呢都是指图纸上面的啊。现在又卡了吗？没卡的。好，那我继续啊，继续。我们讲的高呢，它只是一个高低呢，只是一个大概的说法啊。那么一个严谨的讲法呢，我们先讲 P 构的 P 管，就是说 P 构道模式管。那么它的呢导通条件呢是怎么样的呢？它要求 VGS 小于这个模式管的导通电压。我把这个写一下啊 ，VGS